组队本。好，走。天才刚亮，晨跑3000公尺。考进台电养成班，但各种体能技能训练不简单。以集中感会拉一个很重的横担，就觉得为什么自己要来这边？但是你没有去做，你不知道，其实自己也可以做到。我有惧高症，尽量克服了，告诉自己不用怕，没关系。摩天轮去搭透明的车厢，就看下面，让自己熟悉惧高症的感觉。蔡家姐弟党，一个学会计，一个学生医，但最后殊途同归。在实验室里面，不是自己喜欢的工作环境，比较喜欢跑户外的。爸爸本来就也在台电，耳濡目染，殊不知最后还是回到这里，蛮紧张的，因为刚考完一个检定，下一个就接着来。每天其实都会弄到蛮晚的，身体已经很累了，但是隔天还要一样强度的训练，就会比较辛苦。体能上他有问题，他适应不过来，表示说他将来不适应这高体力的工作。那这些学员呢，我们只要忍痛让他走。要适应长时间高空下地的作业模式，得先通过半年特训，但平均100人就有8人被淘汰。求学阶段他可能很顺遂，可是在这边他会遇到很大的挫折。晚上躲着哭，跟不上进度，又怕自己被退训，辛苦那么久，到最后没有经过检定，那一切怎么都没有了，对他来讲是很大的打击了。他没办法承受这样高强度的训练，大有人在。现在的草莓族世代、夜猫子啊，生活习惯跟以前那个世代不一样，价值观也不一样。年轻人哈，其实为什么要叫我进来？父母亲在这一块其实也下了很大的一个功夫。70年代电力供应出现瓶颈，当年引进大批28岁以下劳工。2015年起，包括派用加雇用，已连续9年都有上千人届龄退休。70年代的台湾经济呢一直在起飞，招募了很多不管技术员或者是工程师。那现在呢，台电大退休潮，形成人力断层。以前你可能只做一件工作一个专长而已，现在你可能要第2专长、第3专长。临时抢修任务往往早出晚归，面对缺工，各大企业软硬体跨领域求才若渴，专业职能变形升级，才能擦亮竞争力。大安新闻吴奕轩、王昭忠高雄报道。